在各大邮政、航空的货物处理厂，接发员们在四五十度的高温下，每天要装卸几十吨的货物。而与此同时，全国各地的高考录取通知书也在火热投递当中，一份份带着温度的喜悦正在通过快递员送到考生手里。上午10点半，在重庆市江北机场油行进口货物处理厂，陶小龙迎来了一天中最忙的时刻。随着邮政航班降落，15个满载货物的航空集装箱被运到这里。陶小龙和40多名工友要在一个半小时之内把集装箱内的货物全部装卸，放到邮政货车上。今天有点多，今天有18吨，有15个箱子，8000多件，最重的有30公斤一件。夏令季节来了以后，最多的是生鲜类的水果，尤其不能耽搁。陶小龙和工友们每天收发的货物有50吨左右，平均每个接发员搬运的重量都在1000斤以上，而像这样弯腰的动作每天要重复几千次。此时车厢温度已经突破40摄氏度。我们每天干的湿，湿了干好几次的，然后口罩也要换好几次，实在太热的时候，时间赶不赢的情况下，也会在身上浇一些水，就比如说矿泉水倒一下，临时的降一下温。7月份也是高考录取通知书投递高峰，早上10点，浙江景宁的室外温度已经突破了40度。快递员陈步兵今天要派送30份高考录取通知书。考生们特别的激动，一大早就打电话问我什么时候能到。我们投递录取通知书都是提前预约，确认考生在家的前提下，叫他准备好身份证跟准考证及时签收，比较繁琐，耗时比较久。陈步兵从事投递工作12年，而今天他要送出一份特别的快递。下午4点，陈步兵手捧鲜花，将录取通知书亲手送到儿子许晨兴手中。先通知书到了。一开始投递的时候是给别人送录取通知书的，那时候我就在想，是不是自己的儿子哪一天毕业的时候，由我自己亲自给儿子送一次录取通知书呢？没想到今天终于实现了。今年浙江省景宁县预计收到各高校高考录取通知书约1000多封，截至7月20号，已经投递完成282份录取通知书。